继狂飙火爆全网以后，由张颂文饰演的列兵震撼来袭，开播第一集即是王炸。我儿子若薇薇，我要你干什么？就在刚刚，三平县公安局缉毒大队收到线索，声称任美村林氏家族的林阿彪涉嫌贩毒，而且他们的这个村子逢事便是毒品交易人。为了避免打草惊蛇，缉毒大队长刘源决定派一名女警员前去打探线索。很快，缉毒队的人马来到了距离任美村只有3公里的地点。 由女警员赵友南率先乔装进入目的地，她首先来到了村口的小卖部打听到了买卖毒品的位置。你拿着这个，先到里面去找找。三街那门口挂着猪头，就是那家。得知买卖毒品的位置，赵友南当即在整个村子进行搜索。经过长时间的寻找，最终赵友南确认了三街门口挂猪头的那家就是毒品交易地点。得到贩卖毒品的具体位置以后，他便暗中通知了自己的队友。 随后，赵友南独自来到交易地点进行侦查，可赵友南刚和毒贩见面，毒贩便想和他学习外语。我想先验验货。我想先验验你。两人在打斗过程中，毒贩趁赵友南没有防备，便拿出电棍将其电晕。正当毒贩想要和赵友南打个扑克时，他便猛然起身将毒贩打倒在地。毒贩察觉异常后，便慌忙逃走。赵友南则光脚穷追不舍。 与此同时，缉毒大队的刘源也带着人潜入任美村，而赵友南见毒贩已逃之夭夭，便立刻向队友发出追逃信号。随后，缉毒队的人便冲着信号源的方向跑来。经过几人的围追堵截，最终缉毒队的人成功将毒贩阿彪当场抓获。毒贩被捕以后，公安局长张海峰立刻召开紧急会议，缉毒队长刘源也在会上告诉众人。 他们这次缴获的新型毒品纯度非常之高，而且还是全世界首例出现的新型毒品。虽然这次他们抓捕毒贩阿彪非常成功，但他们的行动已经惊动了毒品的上下游。为了查清这批毒品的来源，局长当即宣布由警局成立专案组，代号720，并立刻突审阿彪，查找毒源摸排交易的轨迹。然而，此时在另一边，头号大反派黄宗伟首次亮相。 此时的他正和自己的客户谈笑风生，在几人的对话中得知黄宗伟知道了自己制作的高纯度毒品被当地的缉毒警发现。这洋葱精啊，可是踩着红线的生意哦。什么红线？洋葱精，它既是保健品，也可以制造冰毒。说到冰毒，我前几天跟公安局的几个朋友吃饭了，说现在市面上有一款新型冰毒，纯度很高，还没人见过。得知此事的黄宗伟内心很愤怒，因为他清楚自己制作的毒品从来没在大陆内销售过。 可如今竟出现在了自己的家门口，于是黄宗伟便约见了自己的合作伙伴贺鸿章，并当面前来质问他毒品销售的问题。贺鸿章，我们是不是合作伙伴？当然，我们是最亲密的战友。你没说实话。我今天见到两个客户，他们跟我说了个事情，说公安局在咱们这里找到了一种新型病毒，说制造冰毒的化学中间体，就是我生产的洋葱精。我们挣这个钱啊，就跟你交集差不多，很容易犯病的。 得了病就要治，早发现早治疗。黄宗伟言语警告了贺鸿章，让他不要随意走漏自己卖货的消息，否则最后丢的就是他的命。随后，黄宗伟便转身离开，而受到威胁的贺鸿章愤怒地拿起自己的电话拨了过去：“把我那个金羊皂治理好。”表面他是人畜无害的电信公司老板，可背地里却是杀人不眨眼的大毒枭。当他得知自己的毒品货源被缉毒警发现以后，他便派自己手下前去杀人灭口，掐断线索。 当警方赶到现场以后，发现那两人早已饮恨西北。此时，敏锐的赵友南从歌厅的现场看到了凶手所留下的手印和脚印，于是他便循着脚印的痕迹，发现了凶手逃跑的路线。随后，两人便向附近的路人询问情况。经过询问，他们打听到了凶手在作案之前曾去过一家面馆吃饭。很快，两人带着刑警队长来到面馆，是拿了个大哥大，但不是一个人，是两个人。知道他叫什么名字吗？不知道，他很少来的。跟他吃饭的那个呢？ 黄老板，黄老板是常客啊。得知对方曾经和一个叫黄老板的人碰面，赵友南便带着面馆的老板来到了刑侦技术科进行画像。经过一番比对和修改，最终刑侦的同事画出了黄老板的画像。对，就是他。随后，赵友南拿着黄老板的画像来到二姐家，并向常年在外做生意的二姐夫打听此人。这个电信公司黄主任吗？你确定？黄宗伟，画的真像。 得知此人是电信公司的黄宗伟，赵友南和段明红立刻来到了黄宗伟家中。你们是不是找我办手机号啊？我现在没在电信上班了。黄宗伟，你自己干过的事自己不清楚吗？我干过什么呀？我以前给朋友办一些靓号，我没收钱。你们找我，就问这事儿吗？
来到警局以后，两人便突审黄宗伟。你跟他什么关系？就是朋友介绍的，他以前找我办过大哥大，然后说请我吃个饭。在哪里吃的？老地方闽西土家菜。你们平时怎么联系？打他手机啊，或者传呼。我不知道他给过一个名片，不知道他在不在。那天吃饭他有跟你说什么？警察，是这样啊，我跟贺鸿章确实就是就办个大哥大这样的小事，平时没有什么交际，他不会是把我给他办的大哥大号做了什么非法的事情吧？您可以直说，您没必要绕我进去。其实这是我问你，不是你问我。你们大晚上，我本来约了朋友去喝夜茶的，你们把我叫来，我也没明白是什么意思。现在通过黄宗伟讲述了两人见面的细节，警方并没有对黄宗伟起那名片。没事，留着留着啊，行，走了啊，辛苦你奔跑一趟哈。黄宗伟离开以后，他便私下联系贺鸿章，让他外出前去散心，命令他三个月之内不准回来，并让他不要再使用之前的手机号。打完电话后，黄宗伟的妻子叶阿兰给他递过水杯。累不累啊？累也是值啊。可是我不想让你太累，钱够花就好。你有没有想过，老天爷为什么给咱们一胎三个孩子，还是儿子？你又来了。君正上，这是咱们的未来，咱们做父母的再累都是值得。黄宗伟对儿子的未来期望很大，但是妻子叶阿兰只希望他们一家能平平安安的在一起。黄宗伟安抚好妻子以后，他便来到了工厂，推开了属于自己的化学实验室，并亲自动手生产了他研制出来的货品。但此时的黄宗伟清楚自己已被警方盯上，他便让钟叔将实验室的资料全部烧掉，并向钟叔交代暂时将工厂关闭。可就在两人谈话期间，黄宗伟竟意外地抓到了一名员工私自将货带出。还有吗？没人了吧？我发誓，就拿了一把。这第一次啊？对。阿伟啊，抱歉啊，我的厂子不干了，有什么打算？回老家。啊，那这样吧，这个就当作是赔偿吧。动手，按咱们老家的规矩啊，明天他要上路了，那就给他一个红包。啊，谢谢了，谢谢了。对吧？千万别说啊。我好像不跟刘洋说。黄宗伟表面宽恕了对方，可暗中交代了钟叔将其除掉。你把这个给我清干净啊。我也没跟你说过，工作安全是重中之重。黄宗伟便带着自己的老婆来到商场，就是买买买，无论价格多么昂贵，黄宗伟嘴里只有一句话：买了，买了。一切准备就绪以后，黄宗伟便带着自己的妻子和孩子来到了家乡。我外贼犯你了。而此时在另一边，赵有南和段明红通过组装土枪的零件，发现了一家可疑的五金店。公安局的。我说你们呢，就是吃多了没事干。五金店老板得知两人是警察，他的心中开始慌乱起来。而这时赵有南便在五金店找到了制造枪支的钢管，老板连忙解释到这支钢管只是普通的增压水管，但敏锐的赵有南清楚这种 7.62 毫米的钢管就是用来组装土枪的。老板见事情败露，他便撒腿就跑，可没等他跑多远，赵有南和段明红就将其抓获。通过警方的审讯，五金店老板张文华如实交代了自己的问题。今天你最后跟我老师讲清楚，你说的这些钢管很有可能是你那些朋友，就是找你定制钢管的朋友用来制造枪支的。如果经我们调查核实是真的，你是要负法律责任的。我给你半小时，你自己想清楚吧。而此时的贺鸿章依旧在外地进行毒品交易，由于贺鸿章贩卖的毒品纯度相当高，毒贩恳求他留下联系方式方便下次交易。不方便，做买卖就做买卖，谈什么感情啊？要我的货不要？要不要我的货？要要。随后贺鸿章便带着钱和歌厅里的果盘前去学习外语，外语刚学完，贺鸿章便接到了五金店老板张文华的电话。在电话里，张文华催促他抓紧回来取走枪支，并趁机打听他现在所在的位置。你老是问我在哪干嘛？你旁边是不是有警察？没有，我要骗你，我是你养的。等我电话。看着我干嘛？等。此时贺鸿章的电话刚挂断，门外便有人在敲门，他立马穿好衣服并让女人前去开门。又见面了，这是我们大老板。今天我来是把你剩下的全收走。你那不够。够。肯定够。贺鸿章的话音刚落，毒贩的老大便从皮箱里拿出三把砍刀。贺鸿章见状，他立马开门逃跑，可此时门外已是人山人海。毒贩老大让兄弟们控制住了贺鸿章，并且警告他在广宁此地不允许他之外的第二个人卖毒品。陈哥，爷放我一把，我是外地人，不懂规矩。跟你开玩笑，开玩笑呢，贺老板。走吧，咱换个地方聊聊。原来刚才的昌哥只是在试探贺鸿章，其目的就是向贺鸿章打探他手中的货源，
还表示想和贺鸿章一起做生意。贺鸿章不满昌哥的态度，但毒贩老大昌哥直接向贺鸿章索要1000公斤的货源。100公斤？开玩笑，10倍。1000公斤？小点声。眼见对方胃口如此大，贺鸿章果断答应了对方的合作。而此时刚回到村子里的黄宗伟便收到了贺鸿章打来的电话，并告诉他广宁有位顾客想要1000公斤的货。卖什么货？不是跟你说了吗，不要在内地卖，你找死啊。我问了人家广宁那个老板，要了这批货以后呢，不在内地卖，还有你知道咱们干完这边可能就可以收手了。你知道他有多少货吗？多少？他们要1000公斤。确定对方不会在国内进行出售，黄宗伟他的内心有些心动。你什么时候回来？今天下午2点半。448。3瓶少不少？去过几次，还行。下午跟我出去办趟事啊。好。而此时刑警队和缉毒队的人一直守在了五金店等待贺鸿章的电话。喂，今天下午2点半，448次火车。得知贺鸿章今天下午回三品，刑警队长陆浩安排大家赶往火车站抓捕贺鸿章，留下一人看住五金店老板。而黄宗伟这边也带着阿龙来到了火车站等待贺鸿章的出现，双方人马都隐匿在角落等待着猎物的出现。可就在这时，刑警大队长陆浩从一辆轿车走下来，敏锐的黄宗伟一下子便认出了他。这位是县公安局刑警大队大队长陆浩大队长，这位是电信公司黄宗伟黄主任。得知了警方在车站布控，黄宗伟立马来到电话亭给阿龙发信号。呼一下9703，留言，不接了，车上来。收到信号的阿龙立马离开车站，而车站这边的4484列车已经到站。此时警方也做好了十足的准备，经过长时间的等待，列车的人已全部走出来，但警方这边却没有发现贺鸿章。人已经出来完了，没有发现贺鸿章。刘队刘队，我这边没发现贺鸿章，你那边什么情况？什么情况？而黄宗伟这边已经察觉到警方很快就能通过贺鸿章找到自己，为了有十足的把握，黄宗伟让阿龙去附近的旅馆分别开了2间房，并购买了3张去海宁的软卧。临走时还不停地嘱咐阿龙，打我窗户的时候不用旅馆的电话，你去外面找个公用电话啊。回到家的黄宗伟立马向自己老婆商议要离开三品。我之前不是在电信上班吗，有时候会老帮家领导办点事，前天工商局有2个科长来找我，说让我给他们几台大哥大，那我现在不在电信上哪给他弄了，就把他们给惹生气了。现在他们说联合公安还有税务要查封我的厂子，说我非法经营，要罚200万，不给钱就抓人。那怎么办呢？咱们走呗。去哪儿啊？我想去海宁。而此时在另一边，落荒而逃的贺鸿章来到了穷乡僻壤的地方，并拿起了自己的电话呼叫黄宗伟。可黄宗伟接到电话以后直接就是已读不回。而这边贺鸿章的化学老师迎面走来，想要与其学习化学。装电话3600，请客68，天天就是钱啊。你呀，能不能我炒2盘真感情，剩下的喂狗。给完钱以后，贺鸿章便急忙拉着他的手前去学习化学。等一下，我去关门。经过长达3分钟的学习，两人的化学课提前结束。而此时的贺鸿章仍不依不饶，不停地轰炸黄宗伟的电话。喂，你好。呼100遍5个8，速回电，再不回电干你全家。对不起，我们不允许骂人。那就呼100遍。我们也不允许呼100遍。那他们能呼多少遍就呼多少遍。眼看黄宗伟不接自己的电话，贺鸿章竟冒险打电话给五金店的老板。喂，你现在马上把枪我送到齐鲁山村，齐鲁最外面那家，如果找不到的话问阿莹家，立刻马上他就把枪送到那个齐鲁山村阿莹家，就是媳妇儿最外面那一家，门口有个池塘和椰林。别慌，深呼吸。刘队，齐鲁山村村西口最西边那家门口有个池塘和椰林。而此时的黄宗伟已经算定贺鸿章即将被抓，他便拿起电话拨了过去。警察没把你给抓住？抓我的警察还没出声呢。我的幸运下车了。哼，你小子命真大。这都跟你学的？你学的还挺快，你赶紧离开三品，以后别再回来了。刚才警察在火车站布控，在抓你呢。意识到危险的贺鸿章马上扔掉电话，收拾东西逃跑。不要给他妈任何人说我来过，不要给任何人说我来过。行，有人问我就说鬼来过。当贺鸿章刚跑出门，公安局的人就已经来到了他的家门口。无奈之下，他只能落荒而逃。赵友南和段明红下车则紧追不舍。经过长时间的追捕，贺鸿章已是气喘吁吁，实在跑不动。最终贺鸿章被警方抓捕，同时他也将黄宗伟给供出来。而这时的警方带着大队人马也赶到现场。这么高纯度的冰毒居然是本地产的？千真万确，就是黄宗伟造的。贺鸿章被抓走以后，
警方把所有的注意力全部集中在了黄宗伟的身上，自此黄宗伟也走上了不回头的逃亡之路。自从贺鸿章被捕以后，警方便兵分两路对黄宗伟展开全城搜捕。刑警队的陆浩带人前往了黄宗伟的住宅进行抓捕，而缉毒队则前往了黄宗伟的老家。当陆浩带人来到黄宗伟家中以后，却发现这里已经人去楼空，于是他便打电话通知缉毒队，黄宗伟现成的江密人大概率在老家，那边的人有点野，你们行动的时候注意安全，我马上过来增援。很快警察便带人来到了黄宗伟的老家，但是村口的村民事先被钟叔安排好，直接以对方是假警为由袭击警察，随后双方人马大打出手。快回去搞个招数啊！无奈之下，刘元鸣枪警告村民，村民才肯停手。而此时的钟叔得知警方前来调查黄宗伟，他便立刻下令让村里的人进行统一说辞，一律都说没有见过黄宗伟。很快刘元带人来到钟叔家中打听黄宗伟的踪迹，钟叔表示黄宗伟近几年很少回村，而且他家里的人都走光了。然而就在此时，赵有南提议前去黄宗伟家中的老宅，无奈的钟叔只好带人前去。然而等刘元来到黄宗伟的老房子查看时，竟意外地发现房子中还有未烧完的香。此时刘元认为黄宗伟就在村子的附近，他迅速通知刑警队尽快带人围堵黄宗伟。而钟叔面对警察的询问，他继续装傻充愣，始终不向警方透露黄宗伟的行踪。有人说这屋子里的闹鬼，半夜见过他影子飘来飘去的。现在可是白天，哪来的鬼呀？这是大白天闹鬼啊！而这时赵有南在搜查房子时，意外地发现了黄宗伟以前的物品，于是他大胆地推测黄宗伟是一个极其迷信之人，认定黄宗伟会潜逃到金山寺寻求庇护。得知这一线索，刘元当即带队前往了金山寺。果不其然，黄宗伟真的来到了金山寺寻求自己老爸的保佑，他拜托自己父亲保佑他度过这场劫难，日后他定会光宗耀祖。祭拜完以后，黄宗伟刚准备离开，他便发现了警方已经来到了金山寺。哎，见过，我刚给他们带到灵卡，他们现在在顶楼。得知黄宗伟此刻就在灵塔，段明红立马带人前去搜索。段明红和赵有南在灵塔搜寻一圈，并未在塔上找到黄宗伟。而敏锐的赵有南本想去搜查一下停在金山寺中的棺材，但被寺中师父出面阻拦。与此同时，又有警员发现新的情况，赵有南也随后赶去查看，这也成功的让藏在棺材中的黄宗伟和阿龙躲过这次搜查。我特别怕鬼了，鬼那是死去的人，人是活着的鬼，没事，走。而此时在警局内，局长亲自发话派出所有的警力，投入到火车站和汽车站等各个出入口进行布控，并查找黄宗伟和其妻儿。黄宗伟来到了面馆吃猪脚面，打工妹阿美将猪脚面端来，可此时的黄宗伟却一直在发呆，善良的阿美便好心前来提醒他趁热吃，趁热吃了吧，凉了粘在一起就不好吃了。而就在这时，阿美给一旁的农民工结账，可此时的农民工非吵着要赖掉那两瓶啤酒，声称是阿美算错了账，并还对阿美动手动脚。哎，我看阿梅啊，你是想跟我们喝一杯吧？你这样，你先拿两瓶过来，我们陪你们喝一杯。谁有空陪你们喝酒啊？赶紧买单，赶紧买单。哎，这个猪头吗？啊，让你买个单，你都搞不明白。此时，黄宗伟因阿美刚才善意的举动，决定出手相助。我不管是谁点的酒啊，少收的钱我算你的工资里。谁欠你的？你找谁去啊？算我头上干嘛呀？老板，那两瓶啤酒我喝的啊。好嘞。而此时被全城通缉的黄宗伟不顾危险再次来到了面馆吃饭，阿美放下面以后，面馆的老板便让阿美前去给客人送饭。他没腿的吗？自己不会去值班室拿，非要送？欠揍啊你啊！当阿美刚走出门，警方便拦住他的去路并询问他，见过照片上这个人吗？没见过。好，谢谢。阿美回到面馆以后，他便告诉黄宗伟外面的警察正在找他。出房去。好。喂，扑街，我出来门口剁着你手啊！黄宗伟看出此时的阿美对现在的工作很不满意。嗯，走了。唔走，唔做边嚟钱啊？不如我帮你要你间铺头执咗佢啦。好啊。最后黄宗伟让阿美别干了，他愿意帮忙关了这家饭馆，并告诉阿美想换工作的时候联系自己。随后阿美给黄宗伟留下了联系方式，并表示自己随时都可以前去找他。唔准洗手啊！早啲打俾我。好啊。今日做唔做啊？啊，咁快啊？嗯。咁你去边啊？翻家乡等你电话咯，你唔呃我噶嗬？你觉得我实打俾你？等你电话。黄宗伟见阿美离开饭馆后，他便拿上材料进入后厨，只听扑通一声，面馆店的后厨当场被炸掉，爆炸传来的声音引起了周围大量的警察，而黄宗伟也借此机会让阿龙带着自己的妻儿迅速离开了此地。隔天一早，黄宗伟便带着阿龙和妻儿来到了海宁，他早在此地买了一间房子，来到这里很快就安顿好了妻儿，
黄宗伟也找到阿龙，向其诉说了今后的打算。以后要彻底放弃三名，我要跟村里面任何人联系，知道吗？未来往那边开拓更广阔的世界。一切准备就绪以后，黄宗伟将阿龙带到天台上，准备教他几句粤语，因为他们即将要出远门，开始谋求新的发展。我跟你说啊，东广这个地方啊，你会两句粤语，别人都会高看你一眼。你看过年的时候，见人你一定要说那几句粤语。生意兴隆，生意兴隆。可以啊，嗯，新年快乐啊！祝你生意兴隆，步步高升，一帆风顺，东成西就，如意吉祥，吉星高照，生意兴隆。两人交谈完以后，黄宗伟便带着自己的妻儿来到相馆，拍了一张全家福留作纪念。回到家中，阿兰在帮他收拾东西，并嘱咐黄宗伟要照顾好自己。在临别之前，黄宗伟的三个儿子哭喊着叫爸爸。此时此刻，黄宗伟的眼角瞬间湿润。他虽舍不得离开自己的妻儿，但看着手中的全家照，他还是认为男人就该做大事，儿女情长的事情不足挂齿。转眼一天过去了，黄宗伟带着阿龙来到了广宁市郊区暂住。在这里，黄宗伟继续研发自己的高纯度冰毒，并在制毒期间警告阿龙一定不要沾染毒品，因为他亲眼见过那些沾染毒品的人都是生不如死的下场。你记住了，你跟我在一起千万不能碰他。我见过那些沾了这个的人，你就跟死人没什么区别了。数一数吧。钱不重要，重要的是信任。你怕我是警察？怎么证明不是？从没见过这种场面的阿龙当即被吓傻，他立马从包里把黄宗伟的货递给女人。女人拿到货以后，他假装前去给阿龙点歌，实则却是给毒贩通风报信。别动！别动！别动！哎哎，干嘛？哎，朋友，朋友，霍奶奶，自产自销。你黄宗伟啊？是也不是，反正你们想要货，就按黄宗伟说的办。此时，毒贩小弟告诉阿龙，自己的老大非常敬重黄宗伟，如果不信，则去询问贺鸿章。阿龙听后，直接将贺鸿章被抓的事情告诉了毒贩。哎哎，你怎么了？我刚刚跑出来了。怎么证明啊？什么怎么证明？我们都到广宁了，广宁又不跟海豚馆。万一警察拿你们钓鱼呢？钓他妈什么鱼啊？广宁又没有海，跟海有什么？与此同时，警方通过贺鸿章的口供得知了他之前在广宁和毒贩做过交易，而且毒贩也十分想和黄宗伟合作。有了这条线索以后，警方便派缉毒队的段明红和赵友南连夜赶往了广宁，配合当地警方办案。来到广宁以后，广宁缉毒队长田庆山告诉段明红，近几年他们对本地的制毒窝点进行了五次大清查，所有的制毒窝点基本全部已肃清。但田庆山告诉两人，他们通过自己的线人找到了毒贩的交易地点，但始终找不到毒贩的大老板。放了这么长的线，是有什么原因？摸不到大 boss， 就知道是个陈老板，从没人见过他的真身。也就是说，如果黄宗伟真来广宁做生意，这儿或许是个突破口，最少有80%。而此时在另一边，阿龙告诉毒贩，如果他们想要货，就按照黄宗伟的要求去办。没问题啊，但你们得知道这是我们地盘，谁都不能坏了规矩，知道吗？你回去告诉黄宗伟，后天下午2点，老城区和平路见。如果黄老板来了，接下来所有的事情都按照他说的办，我们是他唯一一切最好的合作伙伴，这句话一定帮我们带到。然而就在此时，房间的门铃声突然响起，打开门以后，毒贩发现是歌厅的老板来送果盘，就没在意。然而他们刚刚所说的交易时间全被听到，很快缉毒队长田庆山带人来到歌厅，找到了自己的线人。通过线人的介绍，毒贩老大陈老板正在寻找一种冰毒，据说纯度很高，市面上没见过，没见过。很快缉毒队长将自己发现的情况告诉二人，重大发现，后天下午2点，在老城区，黄宗伟会出现，我的线人都听到。时隔两天，黄宗伟带着阿龙来到了交易地点。我跟你说的话都记住了吗？记住了。你再说一遍。街上如果没有人等我的话，我就找一个小卖部买烟，店里没什么烟买什么烟，一定不买海宁的烟。如果买不到烟，我就去转别的小卖部。如果有人等我，我就让他发现我，然后让他跟着我走，5分钟之内他们还没有人出现的话，我就赶紧离开。我教你的粤语你记住了没有？记住了。阿龙走后，出租车的司机便询问黄宗伟是做什么的。喂，大龙，你在干嘛？黄宗伟听后，他谎称自己是警察来村子进行办案。司机听后便询问他有没有证件。黄宗伟听后立马拿出证件。哇，再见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啊！见到证件的司机也信了黄宗伟的话。而此时黄宗伟却告诉司机，自己正在跨省抓捕一名大毒枭，一会人手不够的话，请求他出手帮忙。冇问题啦，我由细中意做警察嘅。一定配合的，多谢你啊，唔该，警民合作。好。很快，阿龙准时来到了交易地点，同时警方也做了严密的布控，在周围布下天罗地网，等待黄宗伟的到来。而此时的阿龙，按照黄宗伟的要求，
说着流利的粤语来到了小卖部买烟。可敏锐的阿龙怀疑小卖铺的老板是便衣警察。停顿停顿，刚才进来那个人有问题吗？他讲的是粤语，应该没问题。好，是的。而此时的阿龙立马来到电话亭通知黄宗伟。哥，我感觉小卖部那老板是警察。好。挂断电话以后，阿龙见到了毒贩的接头人，他便大步跑过去呼喊着有警察。拆楼走。警方见状以后立马派人追了过去。这时司机告诉黄宗伟，两名毒贩正在追捕警察同志。黄宗伟见状后，他立马让司机前去帮助阿龙警官。一听要记大功，司机果断出手拦住了段明红和赵有南的去路，还想试图拿下两人前去领功。你们都活该，放了啊！正因司机的帮助，阿龙成功的避开了警察的追捕，而黄宗伟却在路上被毒贩抓住。抓到黄宗伟以后，毒贩便带着他会见了自己的老大。阿伟是吗？我是阿昌啊，1000公斤。我是黄宗伟。很快毒贩的老大阿昌带着黄宗伟来到他们的驻地，并要检测他的制毒技术到底如何。如果你是真财神，我给你跪下道歉，但如果你是假财神，你命留下啊。阿昌的话音刚落，黄宗伟便被带到了制毒窝点前来制毒。看到他们的制作材料，黄宗伟不禁地嘲讽起来。你还用麻黄草吗？不都用麻黄草吗？我不用。昌哥，我希望你尊重一下我的专利。阿昌把门关掉以后，黄宗伟便整装待发，开启了自己的制毒之路。而门外的一行人都在耐心等待着黄宗伟的制作成品。没过多久，黄宗伟便径直走出来，而毒贩老大便进到实验室，拿起了黄宗伟制作好的冰毒，并让一旁的小弟进行试验。起初毒贩并没有任何反应，可相隔十秒以后，黄宗伟打了一个响指，随后便抬手展示自己冰毒的威力。昌哥，你要行。阿昌见状以后，他立马前来拥抱着黄宗伟，庆祝他们之间的合作。而曾经的制毒师却被阿昌的小弟当场处死。由于抓捕黄宗伟的行动失败，广宁警方联合省厅成立专案组，对广宁整个地区展开大清理。警方也通过缉毒犬在歌厅找到了包装毒品的报纸，他们立即将此事上报给了省厅。厅里决定对黄宗伟的制毒案成立专案组，由齐厅长担任组长，负责主要的追逃工作，并对黄宗伟本人展开全程通缉。大家介绍一下各自手头掌握的情况吧。这是缉毒队的赵有南率先向齐厅汇报情况。齐厅，我们刚刚找到了一个可疑线索，缉毒犬发现了一些可疑的报纸，我认为应该从这里查起。什么可疑？有证据吗？目前还没有证据，但我就是觉得可疑。干我们这一行的谁都别信，自己都别信。而此时在另一边，黄宗伟来到渔船上，依旧研发着自己的冰毒。去拿着做个人体试验，少整哦，别吸饵死了。哎，嫂子，你要尝一下。他戒了。哎，戒了。走吧，阿伟，菜准备差不多了，我给你准备了广宁最牛的全鱼宴。好啊，我肚子饿了，一定要尝一尝。好。当阿伟刚起身离开，毒贩的老婆便将仅剩的一点冰拿在手里。随后黄宗伟便和阿昌来到饭桌，在饭桌上，阿昌率先对黄宗伟提出质疑，询问他为什么放着大工厂不用，反而跑到渔船上前来工作。黄宗伟听后，他向阿昌解释，如果警察来到厂子一锅端掉，那自己什么都留不住，而且还会留下蛛丝马迹，反而用渔船来做厂子，自己制作出来的废水原料直接排入大海，什么痕迹都留不下来，如果走漏了消息也能马上停船跑路。警察来了以后什么都没有，只有一条干干净净的渔船。阿昌听后，他很佩服黄宗伟的反侦查能力。我以前就以为你是就是一个技术工作人员，我没想到你诸葛亮啊。如果我是诸葛亮的话，那阿昌你就是刘备。来，小弟竭尽全力奉陪到底，干杯。两人干了这杯酒以后，黄宗伟率先提出，现在的小渔船制作效率太慢，如果想要制作出1000公斤的毒品需要花费很长时间。阿昌听后，他早已做好了十足的准备，并告诉黄宗伟，自己老婆的表弟就是做捕捞工作的，手底下最少有上百条船，而且他的表弟也同意入伙一起发财。哇，我已经拉他入伙了。嫂子，你太厉害了。昌哥，都准备好了。阿昌挂断电话以后，他便让黄宗伟起身看向远方的渔船。等等等等，那些船都是你们家的？嗯，还有呢，这是尖兵，大批都在后边呢。昌哥，
酒足饭饱以后，两人来到江边散步。黄宗伟看到这么多渔船，他便告诉阿昌他们即将走上发财之路。说什么话呢，阿伟？咱俩的呀。此时黄宗伟向阿昌提出了两个条件。咱们现在1000公斤的货，那就是5亿，相当于你们广宁所有城镇企业产值的1/10。如果我的货散在国内的话，那就是原子弹，会把你我炸得粉身碎骨。你不要小看中国警察，中国警察的意志力是最最最强的，最可怕的是他们能发动人民群众像海水一样把咱俩淹死。所以我的货绝不能在国内卖。阿昌听后，他质问黄宗伟不在大陆销售，那能去哪销售？你听说过坤沙这个人吗？黄宗伟向阿昌介绍了坤沙。坤沙是金三角的霸主，可现如今已向政府军投降，而金三角目前群龙无首，正是他们发家之时。好，我答应你，我想办法搞通路子，相信我。我就知道我们的格局大。最终两人的想法达成一致，黄宗伟也说出了自己第二个愿望，那就是派人找到自己的兄弟阿龙。而此时在另一边，警方依旧不停地查询报纸的线索，很快赵友南便在一家小卖部找到了和装毒品相似的报纸。报纸怎么那么破呢？你自己看呀。哦，哎，还真印错了。没事儿，就一广告都能治病啊。估计是两个印刷厂，一个正厂，一个副厂。啊，那副厂是哪个厂？你关心这事干嘛呀？帮我查查呗。一个叫平川印刷厂，一个叫仙龙印刷厂。哎，那我也问一下，家里谁呀？谁得病？少说点废话，小心舌头。这么凶呢？我都不嫌丢人。我舌头怎么了？来，这报纸付钱了吧？曾经威震四方、独霸京海的高启强，现如今已走上了不可回头的贩毒之路。他通过自己过硬的制毒技术手段，和毒枭老大联手赚的是盆满钵满。我爱你。然而就在此时，阿昌告诉黄宗伟，他朝思暮想的弟弟阿龙回来了。哥，你没事吧，阿龙？没事，谁让你来的？老板，我带来的。原来就在前几天，无路可去的阿龙找到了冰冰的住所，他趁冰冰没防备，偷偷跑上去，一把捂住他的嘴，并告诉他别出声。不会伤害你，我问你几个问题，我就走。去我那儿说吧，这儿不方便。来到冰冰的房间以后，阿龙便询问冰冰阿昌是否会伤害自己的伟哥。我听阿胜说，自从那个贺老板走后，昌哥就总是会提起黄宗伟这个名字，说找到他就能发大财。女人的话音刚落，阿龙悬着的心也放下来了，同时他的肚子也开始饿得咕咕叫。是不是饿了？你嚣张好看，我给你煮个面吧，很快。随后冰冰来到厨房，给阿龙下了一包方便面，又加了两个荷包蛋，还把自己在饭店打包回来的海参鲍鱼也一起放到锅里，给阿龙补补身体。阿龙看着冰冰国色天香、丰满圆润的身材以后，他的内心瞬间涌起了双重的饥饿感。很快冰冰把煮好的面端上来给阿龙吃，阿龙也是不管面有多热，就狼吞虎咽的吃起来，鲜甜饱肚子。好吃吗？方主，一个方便面有什么好吃的？你煮的就是好吃，方便面就没什么好吃过。你们男人就会花言巧语。冰冰的话音刚落，阿龙便告诉他自己现在还不是男人，是还没有长大的男青年。我就是一个男青年。你可真贫。冰冰听后，他瞬间对阿龙提起了兴趣，并询问阿龙是哪里人。我本地的。就你们半吊子粤语还本地的，你唬谁呢？你什么时候开始吸毒的？冰冰告诉阿龙，自己3年前被他的前男友阿胜带入这行的，自己也没什么能力，只能干这一行。随后他便站起身，将阿龙搂在怀里，声称想让阿龙来保护自己。面对冰冰的刻意诱惑，阿龙最终没能抵住诱惑，和冰冰彻底的坠入爱河。时隔数天，阿龙也平安的回到黄宗伟身边，两人简单寒暄几句以后，阿龙便向黄宗伟介绍起了冰冰。那冰冰以后就是你的人了。谢老板。谢我干啥呀？咱们就应该谢谢伟哥，没有伟哥，没有我们所有人的幸福生活。一起敬伟哥一杯。好，敬哥。为了庆祝他们开工大吉，阿昌带着黄宗伟和自己手底下的一行人来到歌厅吃酒喝饭啃果盘。酒过三巡以后，毒枭老大喝多，被自己的小弟送回房间。阿胜见自己大哥已经喝得不省人事，便立马带着大嫂去了隔壁的房间，想要与其打扑克，而大嫂却一把将其推开。叫他陈家。姓陈的不知道在西夏一儿一女都姓张吗？你疯了吗？什么该说什么不该说，你现在还没有陈建昌抗衡的实力。随后大嫂便询问阿胜，黄宗伟的制毒秘方学得如何。每次采购来的原料都经验从细分抓，完全能向市场，
此时的大嫂提议让阿胜挑拨阿龙和胡宗伟之间的关系，想尽一切办法拉拢阿龙成为他们的人，只有这样才能更快地搞到制毒秘方。而此时在另一边，黄宗伟也喝得醉醺醺地找到阿龙。龙仔，这儿呢哥。哎，龙仔。哎，妹妹，你们都在。妹妹你好好啊。此时黄宗伟声称自己没吃饱饭，故意支开冰冰让其给自己做面吃。等冰冰走了以后，黄宗伟便开始询问阿龙什么时候结婚。我没考虑那么远哥。阿龙啊，你知不知道他以前跟阿胜好过？知道。你不介意吗？也无所谓吧。我以为你朋友啊，你是不是当真的？我也年轻过，当真就当真吧，没关系。黄宗伟制作出来的冰毒究竟有多么的恐怖，他只是往湖里扔了几粒，就导致湖里的鱼大量死亡。鲟鱼死亡事件引起了上级部门的重视，上级派出环保局、水利局、公安局、农业局联合督办此事。与此同时，警方又对当地的吸毒窝点来了一次大清剿，总共查封涉毒场所13家，抓获涉毒人员170多人，缴获各类毒品高达39公斤。虽然这次大清剿警方取得了巨大收获，可从涉毒人员跟毒品来源的方式依旧找不到黄宗伟的相关线索。我甚至怀疑黄宗伟是否真的来过广陵，现在是否真的在广陵，这点完全不用怀疑。之前的出租车司机已经进行过照片辨认，确定那就是黄宗伟本人。照片辨认本身就存在很大的不确定性，并不能当作直接证据来使用，以前我们就在这上面吃过亏。然而就在此时，一名警官跑来向齐厅汇报，他们在丰海缴获了一批冰毒。经过省厅的技术分析，此次缴获的冰毒成分和纯度与黄宗伟所制作出来的冰毒十分相似。报告。小赵，坐下说。兔子不吃窝边草，之前在三品黄宗伟既制毒又贩毒，结果让他吃了很大的亏，是同样的错误他肯定不会犯第二次。此时敏锐的赵友南大胆猜测，黄宗伟很有可能以广宁为制毒中心来辐射整个华南。你这个想法有点意思，如果黄宗伟还在广宁，他会藏在哪儿？我猜测他和本地毒贩已经联系上了，并且对方有非常隐秘的庇护所以及复杂缜密的贩毒渠道。田顿，我记得你们一直在找一个叫陈老板的毒贩。半年前我们清剿毒品的时候从一个毒贩口中得到这个名字，但具体叫什么在哪儿却一直没查到。最终齐厅让专案组全体成员着重调查陈老板，赵友南和段明红则从制毒原料查起。接到新任务的两人准备从黄宗伟的制毒原料查起，两人通过各种走访调查，最终找到了黄宗伟生产制毒材料的窝点。同时警方这边也查到了陈老板的真实姓名。齐厅有线索了。而此时在另一边，黄宗伟正和陈建昌一起打着麻将，而陈建昌则不停地感谢着自己的小弟阿胜。上次喝多了，谢谢你给我背回来，我发现我是越来越离不开你了，以后得靠你发财了。咱们都是一家人，我靠唱歌发财。那什么话呢，伟哥才是我们的财神。你也是财神啊，你五财神关公。然而就在此时，陈建昌询问黄宗伟，他们一口做那么大是否会引起警方的怀疑。我在采购原材料的时候分了两个弯，第一道防线，阿龙把原材料拿回来以后到沿江各个村一访，找一些老实的农民给他们点钱帮我们保管原材料，等我们的大船来了以后，这不要卸货吗，顺便把货原材料装在火船上，这么一来你说的警察上哪找啊。有了黄宗伟的保证，陈建昌当即打出了人情世故的一张好牌。阿昌你很厉害啊，你怎么知道我做这副牌的？胡了，哇，九连宝灯啊。就在此时，黄宗伟对陈建昌提出质疑，声称他在广宁的名号如雷贯耳，为什么警方就是一直找不到他？广宁这个地方根本就没有陈建昌这个人，他们只知道有个送报纸的叫陈阿炳，外地的朋友也只知道我叫陈志伟，警察怎么能找到我呢？我又是谁呢？我从哪里来？又要到哪里去呢？而此时的赵友南通过蹲守发现了黄宗伟的制毒中转站，为了能尽快确定黄宗伟的制毒窝点，赵友南趁对方毫无防备跑上了运货的车，前往了黄宗伟的制毒窝点。此时在窝点里，赵友南顺利地穿上工作服，并来到办公室向队友汇报了黄宗伟中转站的具体位置。收到线索的队友立马将情况汇报给齐厅长。齐厅，赵友南跑了，对方正是这个突袭的新的行长。而此时在另一边，赵友南竟意外地发现了之前逃掉的阿龙，他立马在路上拦了一辆车前去追捕阿龙。阿龙感觉到事情不对劲，便立马弃车逃跑，而赵友南则依旧对阿龙紧追不舍。在逃亡过程中，阿龙利用掩体完美地避开了赵友南的追捕，随后他便跑回家向黄宗伟诉说了此事。那个地方你熟悉吗？饭馆是我提前踩好的点，我觉得我应该把那辆车甩开了。你觉得？你确定吗？不确定。
听到阿龙的汇报，一向沉稳的黄宗伟开始紧张起来，他当即让阿龙把火柴给他。这什么意思？单数是祸，双数是吉，这叫有变数。此时的黄宗伟已经意识到了危险即将来临，他便立马下楼向陈志伟商议尽快撤离。咋了嘞？啊，开心点呀，离你的十二越来越近了。阿长，我这眼皮一直在跳，就是有点不对劲，咱们可能要停一下，先别干了。而在另一边，段明红通过走访调查发现了黄宗伟的制毒材料苯丙酮，他通过询问村民得知，这些货物都是一个老板花钱存放在他们这里的，然后每天都会有人来取走，再放到固定的位置。有了这条线索以后，段明红决定跟着这些制毒材料走，就能找到黄宗伟的制毒窝点。于是他便向村民谎称自己是盛哥的朋友。啊，下去啊！我为什么要下去啊？盛哥只叫来拉货，没叫接人呢。把电话给我，我打给他。啊，我是他兄弟啊！你又这么辛苦，钱我给了啊！电话给我。哪有电话？好了好了好了，走。而此时的赵友南通过小卖部的老板找到了黄宗伟和陈建昌的住所。那家房子的主人是谁啊？报社陈阿炳家。报社，反正他们家是送报的。此时敏锐的赵友南联想起了前几天缉毒犬缴获的报纸，又得出了警方一直寻求的陈老板，他立马断定报社的陈阿炳就是陈志伟。金婷，我找到黄宗伟了。通知专案组所有成员，目标地点沙河镇北沿江道。而段明红这边也找到了黄宗伟的制毒窝点。当段明红来到黄宗伟的制毒窝点时，窝点的毒贩便询问道：“怎么没见过你？我也没见过你啊，兄弟。来来，吃大碗粉。什么事啊？啊，阿胜找我来了。你谁啊？我阿丽啊。”随着一句阿丽的脱颖而出，阿胜当即拿枪指向段明红，不料被一脚打倒在地。喂，陈哥，警察找到船上了。收到电话的陈志伟立马通知众人准备撤离，并给自己的表弟打去电话，让其准备好一艘快艇。马上离开这儿，不用收拾东西，听到没？到那买新的。孩子呢？孩子不他妈刚放你妈那了吗？放一段吗？赶紧走，带黄老板走。黄老板，不用走，小心拿枪了。一切准备就绪以后，陈志伟让自己的弟兄拿枪前去阻击警察。需要你们的时候到，每人88万，已经存到你们父母的账户上，替我拦住警察。放心吧。我在那边等你们。都机灵点，别傻乎乎的。而此时警方这边已经全副武装包围了陈志伟的住所，这时两名毒贩也拿着猎枪守在门口，为自己的老大拖延时间。在警方的火力压制下，两名毒贩只能退守到屋里去。在逃跑过程中，一名毒贩被击毙，当场倒向西北，而另一名毒贩跑到屋里躲了起来。当警察刚靠近毒贩，毒贩便一枪将警察击倒。帮帮我，救命！就在刚刚，陈建昌一行人开启了逃亡之路。起初，陈建昌利用自己表弟的渔船，轻松地甩掉了警察的追捕，并扬言要离开广宁去往金三角。但是眼下除了南国，我不知道去哪儿。金三角，去金三角啊！那我们就先去广清，那里出境方便。行。两人的话音刚落，阿龙便发现警察的快艇正急速驶来。阿昌，怎么甩掉他们？为了能甩掉后方追来的警察，阿昌当即抓住冰冰的手就要推入大海，可一旁的阿龙立马和陈建昌发生了争执。走开！面对昌哥的威胁，阿龙一把夺过他的手枪，并质问陈建昌：昌哥，你这么多人怎么不牺牲你的人？我的人哪个没有用？他有什么用？他是干什么的你知道吗？此时黄宗伟立马跑来制止住阿龙，并利用孙子兵法迫使阿龙将冰冰扔进大海。你确定要带着他吗？好，阿昌，你帮我看着他，以后阿龙跟着你。你听阿昌的话，每年给我上香，这里最没用的人就我。给我回来，我最没用。而此时的赵友南发现了冰冰漂浮在水面上，他便立马让段明红将冰冰救上来。上船以后，阿龙朝思暮想的冰冰已经饮恨西北，而陈建昌已经逃离了广宁，来到了自己兄弟家。在饭桌上，饥饿的阿龙不停地吃着山珍海味，似乎忘记了刚刚所发生的一切。而陈建昌则一直和黄宗伟聊着自己过去的光辉岁月。哎，经理，昌哥，在我看来啊，你们庞氏兄弟那就是双龙，那陈哥就是猛虎啊。古书有云，静则交钩龙虎，动则叱咤雷霆，你们都是反手与副手与的好人物啊。这时阿昌的小弟询问他今后有何打算。
我得去广钦投奔朋友呗。那边人联系好了吗？联系啥呀？出事的时候我把那个通讯工具一下坐地全让我报废了，你还得帮我把那个通讯设备搞点，到时候钱好说啊。你跟我谈钱就见外了啊，啥也不唠了啊，敬二位兄弟一杯。酒过三巡以后，陈建昌给黄宗伟安排了丰盛的晚餐。一向沉稳的黄宗伟并没有对这些晚餐提起兴趣，而是一直听着女孩和自己讲述着她的过去。我记得我爸和我妈带着我去收麦子，但是在我们回去的路上遇到了一个很坏的路，我爸就开着车拖拉机不知道怎么回事就翻下去了，翻到了一个河里。当我醒过来的时候，我就已经没有爸爸妈妈了。听完女生的诉说，黄宗伟便告诉女孩他们已经聊得差不多了，该回去好好休息了。随后女孩便拿起电话让人前来接她。电话挂断以后，女孩便询问黄宗伟叫什么名。我姓张，我叫张峰，山峰的峰。你好像一个老师呀。我就是当老师的，我叫化学。那我可以叫您张老师吗？可以啊。张老师，现在还有时间，您需要我为您服务吗？不需要，很好了，我听你聊了这么多家里的事情，我也很感动。随后黄宗伟询问到女孩的手机在哪买的，并让其将手机卖给自己。你卖给我吧。卖给您我用什么？你再买个新的。你卖给我以后啊，改天你再买一个港货的，我给你10000吧。行了。女孩本想将手机卡抠出来，却被黄宗伟一把拦住，并再次拿出一沓递给女孩。这卡给我，回头你再办张新的吧，明天你就可以办。谢谢张老师。黄宗伟的这番操作彻底让女孩懵逼，女孩也没想太多，便把手机和手机卡一并交给他，并告诉女孩今晚所发生的事情不要向任何人透露。今天晚上没发生什么呀。不要告诉人家把手机给了我，不要告诉人家把手机给了我，不要说咱们刚才的事情好吗？好的，去吧。隔天一早，黄宗伟一行人便来到了河边钓鱼，并谈起了人生中的哲学。人生处处都是哲学呀。随后黄宗伟和几人谎称自己去厕所，实则是给朝思暮想的阿美打电话，并要与其浪迹天涯。拨一下54289666，这就是姓黄，我姓张，你帮我留言告诉他我要带他浪迹天涯。而此时的阿美早已辞掉面馆的工作，回到了家乡帮助父母干农活。然而就在此时，阿美收到了黄宗伟的留言，她便立刻放下手上的工作，奔赴着朝思暮想浪迹天涯的生活。我要去看世界。打完电话以后，黄宗伟便回到了饭桌和阿昌吃酒喝饭，而此时的双龙却开始询问阿昌什么时候走。我还得去广钦呢。那你这准备啥时候走啊？还没定，我看看吧，这两天打个电话。你在我这多住一段时间，住1年半再来。还有生意要做。啥生意啊？带兄弟一个。别老跟你哥开玩笑，我小生意你看不上眼儿都。昌哥，我没跟你开玩笑。你哥干啥呢你都不是不知道，咱俩是两条路走不通。事在人为，昌哥能做得了我也想试试。你这两天我出发了，给我准备准备，然后那个价钱我按算本给你啊。那我要是非得留你们呢？此时双龙看阿昌好话不听，便直接把省厅下达的通缉令告诉阿昌，并向其保证他们前脚刚走后脚就会被抓。你他妈的趁人之危是吗？随着阿昌的话音落下，双龙便直接叫人动手控制了众人，并威胁阿昌把制毒配方告诉他们，而阿昌却根本不吃他这一套。告诉你，要杀要剐你随便，你爷爷我不是被人勒索的人。昌哥，那你还非得吃我这一套？这里是南馆，我就不吃了。此时黄宗伟见状，他立马起身前来打圆场，并告诉双龙自己会把配方留下来。配方给你就行了吗？那个，哎，你们的人会操作吧？所以才要伟哥你教教我呀。对。这时黄宗伟告诉双龙，想要去操作必须要找一个场地，还要采购一些原材料。需要什么原材料让我弟亲自去买。但我现在最想的，我现在最想干什么？我想烤鳄鱼，行不行？好。很快双龙给黄宗伟找到场地，并手把手前来教他如何制作。加热完以后再做我说的第二步就可以了。喂，我喘口气。此时黄宗伟见时机已成熟，黄宗伟便大步走出门等待着高能时刻。只见10秒过后，黄宗伟打了一个响指。此时阿龙也趁爆炸控制住了庞老二，并掩护着众人撤退。别动，别动，放下，把枪放下，把枪放下，别动。黄宗伟一行人也是趁乱跑了出来，随后他们便按照指定的位置会见了谭老板。别露辛苦了，这一看这气质，这就是大名鼎鼎的化学家黄宗伟黄教授吧。谬赞谬赞。你好。欢迎欢迎。两人寒暄几句后，谭老板便带着阿伟等人来到了他的驻地，
并拿出自己的雪茄给黄宗伟品尝。哎，真是好东西。黄宗伟听后，他二话没说便接过来，深深地吸了一口。雪茄不是烟，不能往肺里吸。此时谭老板给黄宗伟和阿昌倒上酒，并说到自己可以出人员和场地，还有境外渠道，而阿昌扬言自己要走国内的渠道。说好了吗？国内渠道咱们不做，走国际市场。从现在开始啊，我们三个人在一股绳上，要精诚合作，各显神通，一起发财。听了黄宗伟的意见以后，阿昌提醒两人鸡蛋不能放在同一个篮子。谭大哥，你负责散月，不另辟渠道，走西边。西边安不安全？你就负责研究好化学运输这种粗活，我擅长。陈老板，你是不相信我呀？不敢不敢。鸡蛋放在两个篮子里，就是经商的常识。万一一个篮子摔了，最起码还有另一个。摔谁的篮子？反正我的不能。开个玩笑。此时黄宗伟已然感觉，现在的阿昌已经没有任何价值了，而谭老板和阿昌也是个怀鬼胎，勾心斗角。几人谈完以后，三人举杯一饮而下。随后谭老板又给众人准备了丰盛的渔网套餐。老板好，有小兄弟都有份啊，今天晚上嗨没嗨没啊，跳跳跳跳跳跳跳。这时谭老板让黄宗伟不要跳了，自己早已将浪迹天涯的阿美接到驻地。接到了吗？阿美，喂，别再累了。黄宗伟见到阿美以后，他的嘴角露出了前所未有的笑容，阿美也是激动地拥抱着他。阿美得了，溜达不达好靓啊，呢度真系。我带你参观下。走啊，走。随后黄宗伟便带着阿美来到了他梦寐以求的房间，并声称他们两人要睡在一个房间。咁快？快点过来，以为你是我女朋友来的，我不要见到你站在这儿，有没信号？阿美来到房间以后，黄宗伟给阿美拿了他从来没喝过的饮料，并举杯庆祝他的到来。来，我欢迎你来。谢谢你欢迎我来。你饮晒了？饮晒了。友谊万岁！友谊万岁！随后黄宗伟从包里拿出一沓钱，直接放到阿美的手里，并声称这是提前预支的工资。此时懵逼的阿美有点懵逼，他便询问黄宗伟来这里是做什么。黄宗伟听后，他谎称自己是做进口化工贸易的，并声称这里的老板很有钱。你夜晚你瞓喺度得，我呢就打地铺。伟哥，其实我接到你电话嗰阵时，我真系好开心啊！阿美啊，你可以过嚟，我都好开心。你唞下，我出去做啲嘢先，夜晚我搵你食饭。和阿美告完别以后，黄宗伟还恋恋不舍地留在门口，听着阿美的一举一动。这是他跟你大笑。而此时的黄宗伟提醒阿龙，谭老板和阿昌两人各怀鬼胎，迟早会出事。他叮嘱阿龙要多留意一下走货渠道，如果出现变故，他们就立马撤退。觉得怎么样？还觉得这俩兄弟靠不住？阿美怎么样？到了深夜，黄宗伟的大批量冰毒正式开始生产。他们通过网络上的聊天软件找到了新型的销售渠道。为了安全起见，黄宗伟这次的毒品交易是线上打款，线下交货。新型的交易模式不仅安全性极高，而且也不会引起警方的注意，这使得他们众人一夜之间赚得盆满钵满。陈老板要发财了，托你的福啊！干啥去？而此时的阿昌和谭老板深夜找到黄宗伟喝茶，两人表面是前来找他喝茶，实则却是来监视黄宗伟。此时谭老板率先发言，并指责黄宗伟不去抓紧生产，反而跑到这里偷偷喝茶。那你说教授一秒钟得弄多少钱？将近200块呀，一秒啊！你说这泡茶这半天这花了多少秒啊？你的意思就是我上班就别出来喝茶了，否则浪费谭老板十几万。哪这意思？那我不蒸头发皮了吗？此时谭老板让黄宗伟先暂时停工，因为他们现在要着急出国，并询问阿昌的走货渠道现在如何。没问题啊，走腾中。哪儿？腾中？阿昌的话音刚落，谭老板便对他的走货路线产生质疑。怎么说，我也是行走江湖这么多年，我自有自己的门道。谭老板告诫阿昌，他之前的走货渠道全是在国内进行销售，而他们现在要做的就是打通境外的市场。你要现在还想搞国内渠道，那就得把大家搞死啊。随着谭老板的话音落下，阿昌的语气态度开始发生改变，并质疑谭老板是想要独吞这批货。我独吞？哎呦，我独吞我还在这跟你喝茶，我早找个地方给你埋了。谭瞎子，你可以试试。嘿嘿，
难道这么聊？聊了。就在两人争吵之时，黄宗伟大声斥责了两人：“你们都是商人，应该知道和气生财。你在这吵什么呢？我们现在卖的是什么？是毒品。我要的是赶紧出货，别再拖了。这样吧，这一批货走谭老板的渠道，咱们三个人怎么分？以后再说。”而此时在另一边，谭老板的马仔正叮嘱着仓库的出货进度。为了保险起见，阿龙便派阿胜前来盯着，以防别人弄虚作假。果不其然，当阿龙刚走出门，阿胜便发现了端倪。等一下。此时马仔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便让一旁的小弟先出去。这种不对，有点误差很正常，不要那么较真嘛。你第一天干吗？一克卖多少钱你自己不知道吗？见阿胜死死抓住他不放，马仔当即从包里拿出货递给阿胜，可阿胜不以为然，执意要向自己老大去汇报。一旁的马仔见状，当即拉住他并说道：干咱们这行的，挣的都是卖命的钱，你不想给自己多留一点吗？以后每一箱咱俩一人一半，你不说我不说没人知道。你要是想去告我，我也不拦你，我只是站在你的角度劝你一句，我们做马仔的亡命天涯到底是为了什么？咱俩都是一样的人，高高在上的大佬们不会体谅咱们，咱们只能自己体谅。听了马仔的肺腑之言，阿胜最终选择了包庇。就在刚刚，警方通过网络的销售渠道找到了谭老板的制毒窝点，并声称要和毒贩的小弟做一笔交易。一心想要发财的阿青决定抓住这个机会狠狠地捞一笔。算了吧，七哥一次只出十克的量肯定有原因的，咱们就别多管闲事了。别急，你先守在这，我去打个货，我问七哥。此时阿胜见阿青匆忙前往仓库，他便掐掉烟偷偷跟了上去。你确定他们是安全的吗？放心吧，小青哥，这个号是以前的老虾虾介绍的，之前你每次走货都是通过他们。好，先稳住他们，那我给你打过去。阿青挂断电话以后，他便偷偷跑到仓库，从冻鱼里拿出了自己独吞的那两公斤货。我腻了，上次已经很危险了，你他妈贪这么多呀。阿胜的话音刚落，阿青便起身告诉他，之前自己贪的那一箱根本不算什么，而这次的两公斤对整个冷库也是九牛一毛。随后阿青便拿起那两公斤的货递给阿胜，可阿胜感觉这次的量太大了，他不能对不起自己的昌哥。随后阿胜便扭头离开了冷库，而这时阿青声称见者有分一人一半。那这次怎么分啊？老样子，一人一半。与此同时，警方这边也取得重大收获。还差最后一步。哪一步？交易方式。让对方定。好。辟邪型号大只能字体，你们再拿得过距离太远就算了，这怎么说？就说在贵城。深夜以后，谭老板的手下准时装好货发往了境外。把我嘱咐的话再重复一遍。分批出发，夜间过境，保持联络。这批货就是你的命。明白。知道怎么用吧？慢，关键时刻鱼死网破。当谭老板走后，阿胜便走出来准备和警方前去交易，而警方这边早已经连夜赶到毒贩的交易地点，等待着毒贩的出现。经过他们长达数小时的蹲守，阿青和阿胜准时来到交易地点，而警方这边由赵友南和段明红前去和毒贩正面交易。当阿胜拿着货刚走过来，他便发现眼前的缉毒警似曾相识。我看你有点眼熟啊。我看你爷爷的眼熟啊。我是不是在哪见过你？哥，你是不是在江宁待过？是东莞。你们是警察？你记错了吧。小青，走，不管是不是，这单不做了，拿货走。随着阿胜的话音落下，两人纷纷开始逃跑。阿青也趁对方不注意，拿出手雷想要和警方鱼死网破。当警方反应过来时，两名毒贩早已逃之夭夭。隔天一早，死里逃生的阿青便气喘吁吁地来到驻地，并向自己老大汇报了情况。而这时阿昌建议谭老板要立马停止销售。陈老板，你看你又来了，小插曲嘛。谭老板的话音刚落，阿昌便开始质问谭老板。他能回来，你能确定后边没有眼睛吗？人呐，胆大欺龙欺虎，胆小就只能欺欺屁股。你爱欺啥欺啥，我要坐的是防弹汽车。随着阿昌的话音落下，两人的矛盾正式升级，双方剑拔弩张，互不相让。没有我，你拿不到那批货。陈建成，我管得你什么事？我收留你，你帮了我，咱俩就算两清了。这批货我摊定了，怎么的？信不信我帮了你？来，打死我！你拖家带口的跟我一个老光棍搏命是不是？我死了没事，你林家老小能不能从这出去？你想清楚。随着谭瞎子的话音落下，阿昌率先放下枪，并说到他们两人的合作关系也正式终止。谭瞎子，你是在我们之中最不重要的那个人。大伟，走了。
可此时的黄宗伟却告诉阿昌，自己现在不想回去了，因为他答应了阿美，要带着他浪迹天涯，现在正是实现自己人生理想的时刻，所以黄宗伟不想放弃这次机会。此时的陈建昌这才意识到，黄宗伟表面和自己亲如兄弟，实则却是利用他的人脉关系找到更好的上家。陈建昌也看清了黄宗伟的真实一面，他便挥起拳头狠狠打在黄宗伟的脸上。顶了就好好上楼。这下这说好了一辈子的好朋友嘛，你这么一弄，我看错你了。你看错过很多人，当然包括我。陈建昌气急败坏的离开，而谭老板便跑来拿起酒杯，向黄宗伟庆祝他们的合作共赢。大家都是好朋友，没必要的。就是，教授，你做了一生中最牛的决定。我敬你们。两人庆祝完以后，阿伟便叮嘱谭老板，以后出货一定要谨慎，千万不能再出问题。对于你的诚意，我无话可说。阿龙，天哥这种就是我常跟你讲的格局，我喜欢有大格局的人。但天哥，你知不知道，我帮你出1000公斤的货意味着什么？你就是东南亚的婚纱，东南亚的婚纱呀！哈哈，全世界呼风唤雨啊！你可以，北美、欧洲所有的同行见到你都得叫你一声大佬。我天，真的吗？大哥，一个台让人振奋了，是不是？教授，哎，大老爷，这个。随后黄宗伟告诉谭老板，自从他和阿昌来到这里以后，警察每次都能轻而易举地发现他们的行踪。你说你这里密不透风，我不觉得，一定是有点问题的。我大概想到是谁了。哎，你不要告诉我，这是你的内部管理问题。此时的谭老板已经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因为就在几天前，他的好兄弟老虎带了一名自称老枪的生面孔来过他的驻地。老枪不仅不近女色，而且每次还假装喝醉，偷偷拿着电话跑到宫殿室向外界联系。虽然谭老板对他有怀疑，但一直没有证据证明老枪就是警方的卧底。可听了黄宗伟的忠告，谭老板已经确信老枪就是警方安排的卧底。而此时在另一边，阿昌对黄宗伟失望至极，气不过的阿昌便对自己妻子大打出手。现在能闭嘴了吗？打我。然而就在此时，听到动静的阿胜突然跑来。我们不能就这样被他们算了，至少抢回来一半。他们人多枪多，咱们加上阿强才三个人，怎么抢？老王不是三个人，是一个人。你自己，你以一当十。你是怎么脱身的？就两条牙。果然是个壮士。你听我安排，咱们演一场戏。此时在另一边，黄宗伟打电话询问谭老板自己的奖金是否到账。我那个奖金呢？你给我转了吗？上午就汇过去了，再检查一下。电话挂断以后，黄宗伟便拿起电话查询自己的余额。您的账户余额为600万元整。哇，噔噔噔，搞定吗？搞定。有了钱的黄宗伟准备和阿美前去国外浪迹天涯。我有个新的想法，希望你可以过得更加幸福。阿哥，你不用想那些事，你日夜加班做嘢，一日只瞓3个钟。我冇问题，我身体品质几好啊。带出去玩了呗。系咩？去边啊？有冇出过国啊？冇啊。有冇带你去新马泰啊？听到要出国的阿美，当即站起身扑向黄宗伟。新马泰，真嘅，一定要去。新马泰，你几时去？一定要去。就在两人准备休息之时，阿龙突然开门来到房间。两个傻子。老规矩，这个。帮我把卡里的钱洗干净，这有张清单，你按照上面帮我把原材料拿回来，不让别人知道。我自己去，还有干别的吗？哥，没事了，哥，我走了。男人表面要和自己的小弟演一场苦肉计，可小弟假戏真做，直接背叛了他。你干什么来了？你说的要演戏啊？此时被蒙在鼓里的陈建昌还信以为然地跟自己小弟假装争吵。我背叛你怎么了？啊？你他妈就是个垃圾，你窝囊废，知道吗？好，你有种。陈建昌说完以后，他便让阿胜带着自己老婆离开这里，还用手语暗示阿胜抓紧走。可此时一脸严肃的阿胜告诉陈建昌，让他自己先走，因为阿胜要带着自己心爱的阿慧离开这里。此时懵逼的陈建昌有点懵逼，他质问阿昌到底几个意思。还能是什么意思？你觉得是什么意思？反应过来的陈建昌已然意识到了自己的头顶已经发了绿，他便一把将阿胜推倒在床。你们这就是狗男女。而这时的阿胜也将自己隐藏多年的秘密告诉了陈建昌。谢谢你啊，昌哥，帮我养了这么多年孩子。陈建昌听后，他举枪便冲向阿胜，而阿胜早已做好准备，拿出刀子对着自己昔日的大哥连捅数刀。戏演完了，他
更不是你设计的剧情。最终陈建昌因失血过多饮恨西北，而听见动静的黄宗伟和谭老板也急忙跑过来。当两人赶来时，陈建昌早已没了呼吸。是不是你干的？人家自己看的事情。一切准备完毕以后，谭老板的行动正式开始。他本打算让老虎和卧底警察前去运送这批货，但由于黄宗伟的提醒，谭老板决定派上自己的小弟一路跟随，并在途中将卧底除掉。而且他们这次运送货物也没有携带毒品，只是为了测试有没有卧底的存在。然而当几人刚出发，警方便收到了毒贩走货的消息。几哥，我们走哪条路线？顺省道往大沽方向过鬼门。阿豹冷链出发。有了毒贩的运货路线，齐厅长便安排众人在半路设卡进行拦截。可警方这边刚做好准备，毒贩便发现了警方的行动。不能交警，还有带枪的。此时的警方在他们必经之路已设好关卡，并等待着毒贩到来。而毒贩这边已经收到消息，更换了走货路线。直走，直走，直走到不了那府啊。我知道。此时一旁的卧底老枪询问阿青为何换路，而阿青告诉老枪，那条路早已被警察围得水泄不通。怎么可能呢？咱头一天走这条道，那警察那个开电眼了。不是警察神，是我们队伍中有鬼。鬼？啥玩意儿鬼？谁是鬼？这鬼现在就在这辆车上。不是，你开什么玩笑？车里边就咱仨人。随着老虎的笑声停止，阿青便把质疑的目光锁定在老枪身上。你怎么不说话呢？我说什么呀？路都换了，警察让他抓就抓呗，咱们送货拿钱就完事了。就是，呦，这么淡定，该不会是装的吧？脑子里是不是在想，该怎么通知警察，我们换路了？你在怀疑我？我就是怀疑。此时阿青告诉老枪，他们这趟根本就不是去送货的，而是找到藏在货里的卧底。出发前，他老板交代过，谁鬼谁鬼，谁叫浑水，谁就是鬼。阿青的话音刚落，他便抬手就是一枪，直接击中卧底。一旁的老虎见状以后，他当即就想和阿青拼命。你他妈让你打死了！我不打死他，我打死你啊！打他！出发前，唐老板还交代过了，干卧底，老虎没那个本事。此时的老枪用尽最后一口气，向外界发出了信号：还没死透。处理完卧底以后，阿青和老虎再次回到谭老板的身边。而此时的黄宗伟因阿昌的离去，他闷闷不乐。我用100公斤货试水成功了，说明这条路是安全的。这次我一次出1000公斤。教授，你员呢？答案没问题啊。他老板去了。殊不知警方早已知道了他们的行踪，因为早在卧底老枪临死之前，他便拨通了传呼电话，警方也得知了毒贩的具体位置。但此时谭老板依旧没有意识到危险已经离他越来越近。深夜以后，齐厅长已经带人在毒贩的必经之路设下埋伏。经过长时间的观察，赵友南率先发现路上经过的搅拌车后面的罐根本就不转，而且这一晚上已经过去了4辆都是这个情况。你去一回白跑一趟。下队下队，有情况。收到收到。别慌，下车，下车！随着老虎的一声令下，两人率先出手和警方火拼起来。老虎在逃跑的过程中被警方击倒，警方也是当即将其抓获。而逃跑的阿青也被赵友南和段明红发现，并将其制服。发现情况不对的阿胜立马开车跑路。哥，老虎被警察抓走了，不管他们了。隔天一早，警方便顺着水泥车的运货路线，找到了谭老板制毒窝点的中转站，抓捕了大量贩毒人员，缴获毒品高达1900多公斤。然而只有阿胜一行人顺利逃了出来，并将自己运送的毒品藏了起来。而此时的谭老板正试图向外界联系，可无论他怎么呼喊，谭老板始终和运货的马仔联系不上。哎，喂！而此时的黄宗伟已然感觉到危险即将到来，他便将阿龙叫来，并将自己提前买好的制毒材料拿来。哎，就是这些东西不好搞，跑了好几个地方。那边看见吗？没有。车加满油了没？加满了。他按你说的，还备2桶。阿龙，你把车开到挡在外面300米，左边树林那里等着我，车一直找着。好，阿龙，
阿龙走后，黄宗伟便戴上手套，拉上窗帘，开始自己蓄谋已久的计划。而警方这边已经得知了毒贩窝点的具体位置，随后省厅联合武警部队倾巢而出，决定一举将黄宗伟和谭震天一并抓获。这时毫不知情的谭老板收到小弟的汇报，声称运货的人大部分都被抓了，阿胜都开车跑了。听到阿胜开车跑路以后，谭老板当即来到阿慧房间前来质问他，货在哪儿？我不知道，谭老板。就在几人争吵之时，警方已将毒贩的窝点围得水泄不通。条子不行进来了。谭老板听后，他立马拿起武器，决定和警方拼个鱼死网破。在逃跑过程中，谭老板拿起地下的手雷扔向赵有南，可被赶来的段明红一脚踢开，而谭老板被踢来的手雷炸飞，当场饮恨西北。此时赵有南来到了黄宗伟的房间，发现了他制作好的成品，并在橱柜里找到了没有逃跑的阿美。黄宗伟的孙子兵法究竟能运用到什么程度？为了避免警方的追捕，他让阿龙拿出自己提前准备好的化学材料，然后再将陈建昌的尸体作为诱饵，来诱导警方的侦查方向。当警方赶到时，黄宗伟早已和阿龙逃之夭夭，只剩下孤苦伶仃的阿美。当警方询问阿美黄宗伟的下落时，阿美哭泣着告诉警方，黄宗伟已经被谭老板融掉了。他被谭老板化掉了。化了？怎么化了？阿美告诉警方，就在几个小时之前，黄宗伟带着他去了实验室，声称要交给他配方。恰巧谭老板破门而入，黄宗伟便让阿美躲在橱柜里。我透过柜子缝看到唐老板一进来就拿枪指着黄宗伟，他们一开始先是吵架，因为唐老板怀疑黄宗伟跟陈建昌串通起来骗他们的钱，然后吵着吵着，唐老板就很生气，他就对着黄宗伟开了一枪，我看见有好多的血从他身上流出来，然后闻到一股很恶心的臭味传过来。你到底和黄宗伟什么关系？他说要娶我的。此时的阿美不停地向警方诉苦，声称黄宗伟会娶她的。阿美的内心无法接受黄宗伟离去的事实，她撕心裂肺地痛哭起来。可阿美怎么也想不到，黄宗伟自始至终就是在骗她，她只不过是黄宗伟布局的一颗棋子，一切的一切都是精心设计好的，目的就是通过阿美的口供来误导警方的判断。经过警方的技术科给出的检验报告，他们在实验室发现的桶内溶液是一种混合物，主要是强碱和人体组织，还包括少量白骨还有微量元素。从种种证据和阿美的口供中得知，证实了黄宗伟被强碱溶液溶解了。你怎么知道里面的人是黄宗伟？听到众人的质疑，前队长便向齐听解释，由于强碱自带腐蚀，他们无法进行 DNA 检验，但法医在勘察现场时发现了黄宗伟的血迹，所以他们推断黄宗伟就是桶内的人之一。之一？技术科根据桶内溶液成分的测算，推断出桶内应该有两个人，但另一个人的身份暂时无法确认，推测应该是与黄宗伟在一起的陈建昌。目前来看，谭震天杀人灭口的可能性很大，这与阿梅的口供一致，也与证据链相吻合。赵有南听后，他不相信黄宗伟就这么死了，他声称玩障眼法是黄宗伟惯用的伎俩。随后他便找到阿美，并质问他黄宗伟去了哪。过来，你过来，听到没有？黄宗伟没死，是不是？你在说什么？黄宗伟是不是没死？他死去了，不可能就这么死了，你快去哪儿啊？他死了。黄宗伟案子过去数月以后，警方依旧没有放弃对他的追捕，并在他妻子的便利店开了一家面馆，每天24小时对他的妻子进行监视。然而就在两人吃饭之间，阿龙骑着摩托车出现在他们的面前。好像是阿龙。你确定吗？你见过他本人吗？你真见过？还没等两人说完，阿龙再次骑着摩托车出现在他们的视线当中。可以确定，刚才骑摩托就上了。这次段明红确认刚刚过去的就是通缉犯阿龙。随后他们开始监视着叶阿兰的超市，没过多久，一名环卫工人前去买香烟，并递给了阿兰一张纸条。段明红见状以后，当即控制住了送纸条的人，并询问纸条上写了什么。刚才有人拿100块钱给我，让我假装去买烟，然后拿一张纸条给小卖部的老板。上面写啥？好像是遇到买鱼。谁给的钱？一个骑摩托车戴头盔的年轻人。得知是阿龙安排的，刑警队长陆浩立马派人前去封锁菜市场。而叶阿兰看到纸条上的信息，他便立马关掉自己店前往了菜市场买鱼。这时警方也立马带人紧追不舍。
喂，王支队，黄自伟在海宁出现了，赶紧封锁所有出口，防止他出城。而此时的叶阿兰找到阿龙，并坐上了摩托车跑路。经过长时间的奔波，最终阿龙带着自己的大嫂见到了逃亡已久的黄宗伟。这是自猎兵上映以来最扎心的一集。曾经的化学老师黄宗伟因走上不可回头的贩毒之路，导致妻离子散。当他再次见到自己的妻子叶阿兰之时，他紧紧地将自己妻子搂在怀里，并声称要带着她离开这里。你还回来干什么？接你们走啊。去哪儿？出国。我不出国，谁都不认识怎么生活。此时黄宗伟向阿兰解释，国外有很多自己的老乡，去了国外都用不着说外语。可此时的叶阿兰对黄宗伟已经失去了信任，声称他是逃犯没法出国。黄宗伟告诉阿兰，自己路子都找好了，去了国外他们一家人团聚在一起，从此以后警察也找不到他们。听到黄宗伟说的这些话，叶阿兰的内心再也绷不住了。你怎么到现在还不清楚呢？你是罪犯，是毒犯，无论你走到哪儿，警察都不会放过你的。警察跟我说了，你制造的冰毒纯度高，毒性大，你会害成千上万个家庭妻离子散，家破人亡。我不能让我的三个孩子有个犯罪的爸爸。见叶阿兰执意不肯走，黄宗伟便扬言要带自己三个孩子离开这里。给你干什么？当毒贩吗？你是不是有别人？阿飞，我们之间已经没有感情了。此时黄宗伟拿出自己的银行卡，告诉叶阿兰卡里足足有600万，足够他们一家人花一辈子的。我们孩子不能跟你走，如果在路上被抓了，我们会被你连累的。你懂不懂法律？贩毒是我的事情，跟你没有关系。警察说了，知情不报那是包庇罪，还有我们花的钱，警察说那是赃款。你能保证孩子长大之后不会知道你的身份吗？黄宗伟见叶阿兰的心意已决，他便不再强求，决定在临走之前见一见自己的三个孩子。叶阿兰听后，他拒绝了黄宗伟的请求。如果你真的为他们好，就不要让他们知道有你的存在。如果你不能保证一面小时，那我现在就去报警，我对你仁至义尽。叶阿兰，我怎么变得不认识你了？你怎么这么狠心呢？你个人，一个母亲为了孩子，我什么事都做得出来。那我也告诉你，我一个父亲。黄宗伟听了叶阿兰的这些话，他的内心防线彻底被击破。作为父亲，黄宗伟同样为自己的三个孩子付出了全部。我这些年做的不够多吗？阿兰，我做这些都是为了你和孩子，你怎么都不理解我呀？我承认，我承认你这些年对这个家付出了很多。那你为什么要贩毒呢？叶阿兰的话音刚落，黄宗伟便将自己卡里的600万递给叶阿兰，并嘱咐阿兰替自己照顾好这三个孩子。如果他们问他的爸爸做什么的，你就说我是个化学老师。送嫂子回去。嫂子，你回去吧，不用管。阿龙啊，你记住我一句话，出来闯事业不要太多牵挂。那哥，你是不是把钱都给大嫂了？咱是不是没钱了？我人在哪里，哪里就是提款机。黄宗伟和阿兰告别以后，他便决定带阿龙前往了广清。来到广清以后，黄宗伟和阿龙逃亡了近2年时间。此时黄宗伟让阿龙前去办2个驾驶本和2张身份证。我去哪儿办啊？哥，来我教你吧。随后阿龙便来到路边的广告寻找办身份证的电话。经过长时间的寻找，阿龙也没有发现有用的电话，于是他便向路边的商铺去寻找，结果找到了一家洗浴会所。当阿龙刚走进门，前台的美女便迎面走向他。美女带阿龙来到房间以后，便顺手给他拿了一瓶可乐。当阿龙喝完可乐以后，他便迷迷糊糊晕了过去。当阿龙再次醒来时，发现他的衣服早已被人脱光。你今天在我们这儿消费30000，给你打个3折，9000。我们这儿还要办一张10万块钱的新卡，10万减9000，你还要再额外再交91000。你们是黑店？怎么聊的天？哪有黑店啊？得知被黑的阿龙立马给黄宗伟打去电话。黄宗伟接到电话以后，他立马来到会所前去找阿龙。可当他刚到门口，就看到了曾经的马仔阿尚。伟哥，你没死啊？尚，你没死啊？你怎么在这里啊？店是我的呀，你赶紧，阿龙在这边被你人绑了。我看谁敢啊。得知阿龙被绑以后，两人急忙冲上楼找到阿龙。他在这儿。阿宁，阿龙哥啊，阿龙阿尚，你死了你啊。有多有困难兄弟啊，说来话长，咱们后面细说。那个我的兄弟欠您道歉，我来垫付。不用不用不用，长气我事啊。刚才那是谁啊？咱回家说。此时阿胜开着自己的豪车，带着黄宗伟和阿龙来到了自己的世外桃源，并见到了逃跑回来的阿慧。伟哥，阿龙，天哪，你们怎么在这儿啊？老天爷送来的宝啊，我一个月就去一次，结个账签个字，结果就碰见伟哥阿龙了。你怎么害我？我陪酒陪醉好不好？我把阿强也叫来啊。阿强在这儿。龙哥，伟哥，
此时的几人再次相见，随后阿胜便将黄宗伟请到饭桌，诉说着他们逃亡之时的经历，声称当时自己和阿强一人拿了一包火，在山里躲了半个月，走了400多公里才逃到此地。黄宗伟听后，他便询问阿慧的孩子和陈建昌的父母现在过得如何。陈建昌的爸妈知道他的事情了吗？知道，警察跟他们说了。老人家有没有很难过？是我不太清楚，这是伟哥，那笔钱是你给的吗？洗浴店你们开的？不是，我们就是股东，店是阿东的。阿东是谁？就刚才那个。他的店你入股了？对，小股。你跟阿强两个人就拿了两包，才几斤嘛。是啊，没多少。此时黄宗伟开始质问阿胜，每次警方在破案之后都会有一场新闻发布会，并告诉阿胜在他们逃走之后，警方缴获了1900公斤冰毒，但自己在出货之前是备好了2000公斤的货。阿强啊，那姓谭的藏了100公斤，咱俩才拿两包。我没猜错的话，那100公斤是你们俩拿的。那批货100公斤在市场上应该卖6000-7000万左右。阿胜，骗我，你差远了。黄宗伟的话音刚落，阿胜便起身想要与其大打出手，可被一旁的阿龙给控制。阿胜坐下以后，黄宗伟告诉众人，他们今天能来到这里真的只是偶遇，没想到这辈子还能遇见阿胜，也没想过要与阿胜一行人分钱。黄宗伟扬言5000万对于自己来说只是一个数字而已，他根本不在乎这些。这是你和阿强拿命拼回来的钱，我一分都没有，你们留着当我送了你们的见面礼物。黄宗伟这番慷慨激昂的致辞使得阿胜三人感动得热泪盈眶，直接认了黄宗伟当亲爹。伟哥，以后你就是我们家中父母，带头大哥，你知哪儿我们打哪儿，要是有二话没批了我。哎呀啊，这我最讨厌你了，这都是以前你们那死去大哥的做法。想不想加入我，我带着你们一起赚大钱？想啊，来呀、啊、猜。一杯酒下肚以后，黄宗伟便开始向阿胜打听阿东的情况。阿胜告诉黄宗伟，自己的那1公斤货正是阿东给自己销售到国外的，所以自己一直没有被警方盯上。按照你说的全销到国外了，所以警察这么长时间一直没发现。随后黄宗伟询问阿胜有国外的销售渠道吗？所有国外的渠道他都有。确定？这个阿东知不知道你的地方？不知道。帮我约他找个偏僻地方见面。黄宗伟逃亡国外的计划即将来临，就在刚刚，阿胜带着黄宗伟会见了阿东。阿东得知了黄宗伟的通天本领以后，对他崇拜至极。快抱一下啊！哎呀，终于见到你了。回去好好收拾，明天凌晨3点劝玉、啊、我老家，你的心情。遇到法力无边的阿东以后，黄宗伟也是握手向其表达诚意，并带着自己200亿的梦想准备逃离国外。隔天一早，众人收拾好行李准备出发前往国外，可此时的阿慧决定要回家，因为自己的父亲命不久矣。从小乖巧孝顺的阿慧想要送自己的父亲最后一程，可被赶来的阿胜制止住了。我想回家一趟，嘱托一下我姐跟我姐夫，可以吗？不行，绝对不行，别胡闹啊。阿胜！就在两人谈话之间，阿龙跑来找到阿胜。黄宗伟找到阿胜以后，他询问阿东的身份靠不靠谱。阿胜告诉黄宗伟，具体的底细自己也不清楚，但他们两人的合作一直很顺利，从来没有出过问题。阿辉这次跟你走了？当然，那还用说？女人啊，没去过那边，肯定还是很担心，毕竟没有见过什么大风浪。阿辉绝对不会。我的想法刚好跟你相反。伟哥，绝对不会，我就算走到天边他都跟着。那你就要好好珍惜人家。可当黄宗伟和阿胜回到屋以后，他们便发现阿慧早已收拾东西离开这里。伟哥，阿慧不见了。你赶紧看一下他的卡和行李箱在不在。不在。是不是回家了？这时阿胜告诉黄宗伟，今天阿慧说过自己想要回家。哥，他不会报警去了吧？绝对不会，要报警早报了，凤凰有凤凰的命，鸡有鸡的命。对吧，话不能这么说吧。不是你理解的那种鸡。你笑了那怎么办啊？那慌什么呀，该收拾呗，咱们去集合点集合啊，抓紧时间。而此时的阿慧正拖着行李箱来到了偏僻的山路，殊不知阿美这次回去正是让警方找到了黄宗伟的突破口，而黄宗伟一行人准时出发，坐上了去往国外的轮船。你说阿慧不会被警察抓住吧？他啥也不知道，啥也没干，他被抓了顶多2天就出来了。此时阿龙安慰阿胜，他的阿慧最起码还活着，而自己的冰冰早已石沉大海。阿慧好歹还活着。就在几人谈话之间，一艘巡逻艇出现在了众人的视线当中，听到动静的一行人当即打起了12分的警觉。吓死我了，哥，啥情况？国外的警察，咱们已经在国外了。没看见国际线啊？在海上，国际线是虚拟的。而此时在国内的阿慧遇上了黑出租，不仅抢空了他钱包里的钱，
还将他身上所有的值钱东西全部拿走。哎，手表不错啊。大哥，这不行，这是我爱人，是我的。你信不信我把你丢在这儿？没路啊，来上了。当阿慧刚下车，他便大声呼喊救命，而此时埋伏在一旁的警察当即出手拦住了出租车司机，并将阿慧带走。广宁缉毒警找到阿慧，希望他再次回到阿胜身边，配合警方将黄宗伟等人一网打尽。我不怕我去了不回来吗？我跟你爸都相信你小时候跟他一样，都是可爱听话的好孩子，只是误入歧途，人犯了错不要紧，改了就好，你爸你妈的后半辈子还要靠你养。与此同时，警方又来到了黄宗伟的故乡，找到了村主任钟叔，并询问他儿子阿龙的事情。那你儿子去哪儿了？离家出走，连个招呼都没打呀。是跟黄宗伟跑了吧？钟叔声称阿龙是十分孝顺的孩子，自从跟了黄宗伟就跟变了一个人似的。此时警方向钟叔打感情牌，询问他想不想让阿龙回到他的身边。钟叔对阿龙也是朝思暮想，希望阿龙早日能回到自己的身边。阿龙只是跟着黄宗伟，但是涉案不深，现在能救你儿子的就只有你自己了。只要阿龙能回来，哪怕他们几年前我都赴汤蹈火肝胆涂地在所不惜啊，因为他是我家独苗啊，没有他不行啊。而此时三平县公安局接到广宁田庆山的电话，声称他们把陈建昌的老婆阿慧调回来了，还从阿慧口中了解到黄宗伟和阿龙还有广宁的阿胜阿强前往了国外，跟着大毒枭阿东一起制毒贩毒。老田他们做通了阿慧的工作，准备让他再回去摸清他们在境外的制毒地点，然后上报厅里。具体怎么做，厅里后会和上面统一协调安排。黄宗伟、阿龙他们的根儿都在我们这儿，阿龙有父亲妹妹，黄宗伟有老婆和三个儿子，你们脑子不开开窍，学学人家广宁田庆山，回去再认真学习下三十六计。而此时的黄宗伟已经来到了境外，和毒枭老大阿强强强联手一起合作，建立起了一个制毒王国。哎，香港美女的，这里不许有美女。厂里面吃饱了喝足了，好好睡一觉，养精蓄锐，晚上带你们去厂里面好好享受全世界的美女。阿强也是好生招待黄宗伟一行人，并拿出了30万一瓶的美酒招待他们。找这酒包钱吗？30万。时隔数天，阿慧成功地联系上了远在境外的阿胜。阿胜，你说什么？我要问他，好像还没线，情况真没法变，你能接我吗？出国了？答应了。你不是跟我说，他说什么都答应了吗？谢谢你。当阿东见到阿慧的一瞬间，他便话里话外地怀疑阿慧是警方派来的卧底。贱人，永远都是贱人，什么意思？我刚才收到国内线人一个消息，阿慧被警察策反了。你敢看着我的眼睛，拿你的父母和女儿放尸吗？心虚了啊！阿胜，你敢发誓吗？我敢啊！我去你的，阿胜！你配发誓吗？你有何德何能啊？极品货全是黄教授做出来的，你给我做什么了？说，是不是警察派你来的？是不是？经过阿东的一番诱导，阿慧的心理防线被彻底击溃，他承认了是广宁缉毒队长田庆山派自己来到这里的。田庆山？谁？还没等阿慧说完，阿东抬手一枪便打死了阿慧。你知不知道他是卧底？不知道。你怎么知道？你想问什么？听到动静的阿强急忙赶来，却被阿东一枪打倒，当场饮恨南北。此时听到枪声的阿龙急忙跑到实验室找到黄宗伟。阿东把阿胜、阿强、阿慧打死了。黄宗伟听后，他的内心很平静，毫不在乎他们几人的死活。看来广宁的警察还在找我呀。自从阿强将阿胜和卧底阿慧处死以后，国内的警方再也找不到黄宗伟的下落。同时广宁缉毒队长田庆山也收到消息，声称自己的线人阿慧被毒贩阿强处死，自此他们对黄宗伟所有的线索一无所获。而此时的黄宗伟开始在国外大批量制作自己的冰毒，在一年之间的时间里，黄宗伟一手制造出来的毒品在全世界掀起了惊天巨浪。与此同时，国际刑警也在全世界各个地区相继抓捕了上千名贩毒团伙，毒品的源头都指向了善月阿东的贩毒家族。由于善月地区没有加入国际刑警组织，再加上阿东家族在善月深耕多年，根系错综复杂，家族连着家族，国际刑警对此也是无能为力。时隔两年的黄宗伟已从满头黑发的帅小伙变成了秃头的中年老汉。与此同时，阿美也在三平监狱释放了出来。刚出来的阿美便来到公用电话厅给黄宗伟打去电话，可无论怎么拨打始终没有拨通黄宗伟的电话。此时的阿美回想起了两人曾经的点点滴滴，黄宗伟也告诉过阿美自己已经有三个孩子，还有一个疼爱他的老婆。所以有时我想我一定要更加努力，令到我爱的人觉得好一点。哦，你都是我最爱的人来的。我们萍水相逢啫，何况你都是有太太的人。我们分开了。为什么？
呢件事有啲复杂，继续同你讲。我喺海宁咧上富行买到个街铺嘅嘢。得知黄宗伟在海宁给他太太买的房子，阿美便来到了黄宗伟太太的门店。我没有钱了，你能送我一桶吗？行，那我帮你忙。你是家里出什么事了吗？你是第二个对我好的人，那第一个是谁啊？一个男的。谁？你不认识。叶阿兰看阿美身无分文，没有去处，便将阿美留在了自己的店帮忙。得知阿美去了黄宗伟老婆的门店，警方便将此事汇报给了齐厅。我们下一步的计划是什么？下棋的要诀是什么？走一，看三，想五，是等待。而阿美这边已经和黄宗伟妻儿生活在了一起，也摸清了叶阿兰的日常生活规律，于是阿美的报复计划正式来临。隔天一早，阿美便来到药店买了上吐下泻的药物。到了中午，阿美在做饭时便将自己买来的中药放到锅里。当叶阿兰吃完饭以后，她的身体出现了异样，于是她便让阿美前去接自己的孩子。此时阿美等待许久的机会终于来临，于是她便带人绑架了黄宗伟的三个孩子。当叶阿兰得知此事以后，她便急忙地跑到对面餐馆请求警方的帮助。说管家就给绑架了，他不会上来的。他说有一个条件，就是让黄宗伟兑现诺言。什么诺言？我哪知道什么诺言呢？哎呀，那个黄宗伟知道，他如果现在去哪儿找黄宗伟啊？与此同时，黄宗伟也收到了自己儿子绑架的消息。一个高级督察想的，那边让他通过我告诉你。那边是哪边？你们公安啊。我又惊动公安了。你都惊动全善院了。你现在是我们这个行当最有名的名人，比我们家族还有名呢。此时黄宗伟激动地告诉阿强，无论如何自己也要回去救儿子。我儿子是我妹妹，我要你干什么？你死我怎么办啊？你是不是把我当工具？对，你把我当挣钱工具，我是什么呀？在两人争吵过程中，阿强告诉黄宗伟，这一切的一切都是警方安排好的陷阱，这是警察设的套，跟阿慧一样。你回去马上抓你，马上毙了你。我不怕。你以为你儿子真的绑架了吗？啊，一个什么时候姑娘绑架三孩子？傻吧你。没想到列兵结局中最惨的人竟是阿美，曾经生死相依彼此相爱的两人，如今早已告别过往的感情，成了相爱恨晚的仇人。当黄宗伟再次回到国内营救自己的孩子时，他竟收到了阿美送来的礼物。这是一位刚刚27岁的女孩打来的电话，今天是她的生日。阿美在电台中诉说，三年前她曾在一家小饭馆打工，老板经常欺负她。就在自己最无助的时候，一位侠士出手相助，让老板给她道了歉。阿美被黄宗伟的行为所感动，两人也留下了联系方式。黄宗伟也答应了阿美要带她去浪迹天涯，而阿美辞掉面馆的工作，回到家等待他的电话。经过时隔两个月的等待，阿美终于等到了黄宗伟的电话，她奋不顾身而去，跨越数千公里，终于见到了黄宗伟。黄宗伟对阿美非常好。但此时的阿美并不知道他已落草为寇。在这一段时间，两人度过了一段幸福的时光，但美好的时光总是那么短暂。官兵来袭，阿美掩护了黄宗伟，因为黄宗伟答应过他日后会给他一大笔钱，让他和他的家人都过上衣食无忧的好日子。更重要的是，此时的阿美已经深深地爱上了黄宗伟，但从此以后阿美再也没了他的任何消息，黄宗伟就如空气一样在人间蒸发，而阿美却在监狱度过了最难熬的三年。在这三年里，阿美的青春在一天天消逝，她也逐渐从爱转为恨。她认为黄宗伟欺骗了她，阿美决定和他彻底告别这段感情。但以后她要往哪里走，她能往哪儿走，她不知道。黄宗伟听了面馆里的电台，他认为此时的阿美就在附近。阿美，这里哪有老虎？动物园啊。你们这里有没有老虎岭、虎镇、虎村跟老虎有关的地名的地方有吗？有个野生动物园，离这十几公里吧。阿美在这附近，我去会会他。阿东见黄宗伟心意已决，便派上自己的两名贴身保镖前去保护黄宗伟。如果现在我要说让你能逃就逃。阿东清楚让黄宗伟抛弃孩子有些不道德，但让他失去黄宗伟就相当于让他失去了半条命，他只能再三叮嘱手下阿泰和老道务必保证黄宗伟的安全。而此时在另一边，赵友南听到收音机里的故事，他清楚这就是阿美和黄宗伟的故事。你怎么知道这故事啊？当时阿美是我跟小赵审的。经过赵友南和段明红的判断，两人最终确定了阿美的藏身位置。陆浩，请求海宁市武警支队的支援，你和他们一起行动。是。刘源，你和段明红负责认人。是。出发了。而此时的黄宗伟找到了阿美的藏身位置。你再等等，小朋友我们给我把这个带上，一起去。这是我们的专业，来吧刘行。阿泰和老刀行动迅速，很快便来到阿美的房间。两人果断出手，没等阿美做出反应，就被杀手抹了脖子，当场饮恨西北。我儿子呢？不好的，女儿，来来，小心小心，
当黄宗伟接到孩子以后，他们迅速撤离，可此时的警方早已盯上黄宗伟行人。为了牵制警方的追捕，老刀选择断后来拖延时间。老刀，你叫什么呀？叫我老刀就行，保重。可此时的黄宗伟已是插翅难逃，警方早已在整个江宁的出入口布下天罗地网。有两名枪手挟持三个孩子往江宁方向逃窜，枪手应该是老手，一定要注意安全，特别重要，一定注意孩子们的安全。是。老刀穿梭在丛林之中，随后大批量的武警部队赶来。老刀为了能让黄宗伟一行人有足够的逃跑时间，他选择藏在丛林的暗处，当警方刚想要靠近，就被老刀的火力给压住，因此他们众人都不敢靠近。为了引诱老刀的藏身之处，警方拿出头盔故意暴露自己的位置，而段明红选择从后山摸过去消灭老刀。果然一个人的力量是有限的，此时的老刀还被下面的火力吸引住，段明红则来到他的身后。此时的黄宗伟和阿泰早已成了警方的瓮中之鳖，阿泰建议把孩子扔在这里，然后他们把车藏起来前去找阿东。我回来就问了孩子，我放下孩子疯了。如果这样咱们谁也逃不掉，这样把孩子放在这儿，警察会毁你老婆的。别说了，我说不清就不行。前面往左走，这个方向绕回去是野鸡岭对吧？警察以为我们一直往前走，我们偏不绕回去，杀他个回马枪。很有道理。在黄宗伟的建议下，阿泰开车前往了野鸡岭。当阿泰刚转过弯，就碰见等待已久的警察。警察到到到到。而此时的警察也发现了黄宗伟的行踪。黄宗伟和阿泰来到了村庄，并带着自己的三个孩子来到一间小屋，而此时的陆浩已带着人将整个屋子包围。无奈的阿泰决定拿黄宗伟的孩子当人质杀出去。你要用闯进来我就打死他们。我们不出，可以谈判，前提是必须保证孩子的安全。经过一夜的紧张等待，齐厅长带着黄宗伟的老婆赶到现场，而此时阿泰还是选择拿孩子当人质冲出去。孩子当人质哪里用啊？你敢？阿泰，别乱来啊！我现在手里有三个孩子当人质，你们现在马上给我准备一辆直升机。就在此时，黄宗伟的老婆拿起喇叭呼喊他：黄宗伟，这个畜生！你拿着自己亲生父亲当人质，你还相信呀？别再打我儿子的主意，听没有？我们本来就不是人，要是人的话，能造出坏人的病毒吗？我告诉你，就算我们到了阴曹地府，阎王老子都不会放过我们。现在在阴间能多活一天都是赚。黄宗伟，你原本是一个幸福的家庭，天安这么爱你，你的三孩子这么懂事，而你却是要亲手毁了这一切。经过赵有南和自己妻子叶阿兰的思想开导，黄宗伟做出了最后选择，就拿我儿子当人质。给我起来，起来，把钱给我。黄宗伟的话音刚落，他便一枪打死了阿泰，然后来到孩子身边向其做最后的告别。爸爸，是我你，我是警察。告别以后，黄宗伟举起手里的武器走出门，等待法律对他的审判。最终黄宗伟及团伙被一并逮捕，钟书因故意杀人被依法判处死刑，阿龙也被遣送回国依法判处死刑，阿东及其同伙被海宁警方抓获等待审判。无论禁毒这条路有多艰辛，禁毒民警都始终如一坚守着惩恶扬善的信念，用生命捍卫了社会的安宁。毒品一日不绝，禁毒工作一刻不止。